在监控里看到一只大山雀企图吃掉乌冬下的蛋。自从在家里阳台上发现了一个鸟窝，我每天早上起来都会去看一下。昨天看到已经下了5颗蛋了，今天再来偷偷看一下。哎呀，鸟妈妈正在孵蛋，被我吓到了，飞走了。昨天看了一下，鸟窝里是5颗蛋，今天是发现鸟窝的第12天。鸟妈妈每天都在没日没夜的孵蛋。发现鸟窝的第1天，我就装了监控，方便随时查看。今天依然是5颗蛋。今天我看监控，发现早上7点多的时候，鸟妈妈正好不在窝里，出去觅食了。一只大山雀飞过来，看到窝里这么多蛋，居然用嘴去使劲啄，而且反复啄了3次。可能山雀太小了，啄不动乌冬的蛋，最后它放弃了。还好虚惊一场，当时看着监控很担心蛋会被吃掉。